尼克跟朱蒂重新展开调查。他们先去询问朱蒂之前逮捕的黄鼠狼。他承认一直以来都在偷取叶豪花的根，并将它卖给一个秘密的实验室。尼克跟朱蒂必须躲过警卫，钻过窗户，才能达到那节车厢哦。实验人员呢，正在把叶豪花提炼成亮蓝色的毒液。朱蒂见状，马上开始行动，将在里面工作的工作人员都踢出去，然后将门通通反锁。我们得把这些证物交给警察局啊！朱蒂这么说。